来，我们接着来讲中国廷书谱第67单元。我们今天要讲的，我们上礼拜上一次讲到鬼词一说，鬼词一说。那接下来就接着来讲哈，非所祥焉哦，就是说非所祥焉，就是说他前面讲的那一些啦，一些奇奇怪怪的那一些的话，并不是他想要说的哦。非所欲说，非所祥焉之，就是说，他刚刚前面讲的那一部分呢，都不是他想要去表达陈述的。那然今之所陈，就是说他现在他所讲的，他所要讲的，务必学。那这边哦，这个。比学两个字字帖上面不见了哦，那物的部分嘛，这次要三分之一掉啊。物比学者，啊，就力求于对现在的习书的人有所帮助哦。那个比就是帮助哈、哦。物比学者就是说希望能够对书学学习的人有所帮助。那接下来，但右军之书，右军就王羲之哈，王羲之的书法这是很明确、很明白的一个陈述啊。他而右军之书，代多称喜，就说各时代，代是时代，哦，各时代都称赞他的书体哦，称赞他的字，那甚至去学习他作为可敬仰的一个大师身份，哦，这部分是说。代多称喜这部分，那今天我们会讲到那个取利指标，然后接下来良可据为中将，然后良可据为中将，就是说可作为我们学习的一个指标啊，作为学习的一个指标。那取利指归，我们今天要讲到取利指归，那取利指归意思就是说。用他学习用王羲之的字来学习王羲之的字来确认自己的一个学习的一个目标，啊，用把王羲之的字当作学习的一个标杆就对了，啊，那我们今天会讲到这边，那后面的岂为会古通今，那这边我们下礼拜再来讲。好，接下来我们针对这几个内容来做一个示范说明。来，说，来哪个地方先写？上横还是左竖？哦，左竖先带下来，带点弧度，那就直接带过去，拉下来，好，弹一下，好，这边折笔，再带过来，好，这所以的所。好，详细的详，来言字边变成一个竖笔而已哈，直接压下来，带过来哈，直接拉起来，好，阳的部分，低而后，你过你没搞，这边上头的两点，那这边它重新下笔，好，拉下来，上去，反笔法哈。那边带过来后，好，这边直接带笔带到烟，那就拉下来，细转折上去，那直接拉下来，好，再拉上去，停住，那这边顿箍也括号一个，两个拉下来，好，再起来变落，再拉横笔，好，上，好，这边带过来后，这边顿一下，再顿一下。再折回来，这里这个地方是要带笔的动作，好，来我们把它分解开来，降下来，好，这边上去下笔拉下来，好，这里竖笔先再带两个横笔停住，那这个地方是带笔，好，那它带下来这个部分我们就不做了，那烟上面是一个正，下面一个这样子，那这里好多笔画，干脆就一个代替掉了，直接就一个折笔代替掉，这边就代替了。好，这个地方就这个竖笔跟这个竖笔了，跟接到这个地方，好，接到这个地方，那这边再带上来，
一个两个，这个盾就是这一个横笔，那这边再拉一个大屁股横笔，那这个横笔就是四个点，那这个大屁股就是这个地方啊，再好把这个腌制，再来蓝，来这边顿一下，拉下来，顿一下，拉下来，起来，重新下笔压，拉上去，好，起来，上去一点点，这里转折弧度，顿一下，拉下来，往右下带，停住，提起来就可以了。来，金的部分有点损铁了哈，那个还不至于去影响到。那它有一个带笔的动作，因为它缆停住要拉下来，所以会有一个带笔的动作。好，这里揉一点点上去，带点顺时针的弧度，好下来，点一下，拉一下就可以了。好，支头很弱，身体很胖，上提压弧度，好，这里起来下压，再往右下角提收就好了。好的，支的部分，来又一个锁了哈，赶快。顶面还有起起卡卡那边插边哦，那个被铁损坏啊，被重铸的关系，压笔下来，哦，它比较洒脱，就直接拉下来了，哦，直接就拉下来。上面加有就要起起卡卡那边插边哦，上去，好，这边下来，它往下沉，拉下来，哦，这个一样是所以的锁，两个锁不一样的写法，来，再来，沉。耳朵边的话有几种写法，那这其中一个点，那个虚笔要把它带出，那是一个带笔，但是我们还是把它做来，这是一个带笔的动作，我们这样子将压下来，这样抽抽抓起来嘛，没差哈，我这样子带，安内马来塞，好，那压下来以后直接往上，直接牛笔上去，龙脖之后上面扛捆，好，起来，写一个 L， 好，停一下。滑下来，上气下出，往左压一下，往右跳，往右下脚拉，再折回来。这个字它写的比较浑厚，哦，写的比较浑厚。来，再来，务必的务，来，它下部分不见了，哦，下部分不见了。那你们记得这个结构毛也是一样哦，哦，这个结构，来点，所以这里是这样入笔拉上去。好，盾写个三，好，起来压下来，这里是向来压推上去，好，盾一下，这里再拉弧度起来，这里直接侧弓直接拉出去，拉出去就好了。哦，下面这一段不见了，这段叫不 OK 啊，哦，下面这里不见了，所以这地方要特别去注意到。来，后边两移动判全部判给你。哦，下面两个字全部都丢掉了哈、哦。那今天我们还是要照它的一个笔法啦概念把它写出来。哦 ，B， 那 B 的话，那是四字边跟一字边在草书其实是一样的哈、哦。压一下，带过来，好，压上提，这里微微的沉下来，好，再来这里挑，好，这是四字边或一字边。那上面 B 右边右上角是一个。舔的概念，这个撇可以省略掉，所以它直接就拉上去，绕个圈。那下面是一个四，那它用我们用它的概念来做，这里就写个四，然后拉下来，折上去，挑，做一个竖笔，再拉弧度，停住，拉钩。哦，这笔学的笔，啊、哦，这部分可以特别去注意到。哦，这个字它已经残缺不见了，那我们就依照它的用笔概念，或者说它前面后面有的字，我们把它拿出来替代。那学，下一个学生的学，然后点，那这边挑一下，拉下来弧度，然后这边揉的上去顿，然后这里揉一点点，大屁股右下往下转折，停住，这样就好了，啊。这边盾骨也爱注意哈、哦，这个地方我这边切掉，这边是宝盖头，那这个地方是纸的部分，上面这个地方它是这样的结构，在
草书的概念里面，这个是同样的，所以用三点去替代，最后两点连在一起。啊，所以你只要心高兴的兴有没有，也是一样，这样子过来而已，这样子过来，那八字点。好，所以这个部分可以特别去留意。那鱼的话就不是这么写的哈，鱼的部分就不是这么写的。好，下一个泽，它的泽大概写法都大同小异哦。那这边它比较特殊，它用中锋入笔。那这边接下来，好，赤锋入笔，提起来后再按笔再拉，稍微有点逆时针的概念拉出去。这拉撇比较洒脱一点点哦，不要一开始就很快，慢慢的下来一点，后面再加速。那这边直接压，好，提起来压一下，扭回来就好了。好，这折，再来淡，侧锋转中锋软，那这边接下来，好，那细，那这里中锋入笔直接绕圈带下来，那这边重新下笔再写，拉回来就可以了。你只要有看到这样的一个结构的话，你可以重新起笔去下压，懂吗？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切笔的话，你可以直接明显的重新起笔再去下笔。来，右军的右这两个字连在一起，来撇的部分先写哈，那写的比较重，拉下来很大的幅度，翘起来变弱，接顺笔带上来，停住，撇下来，压下来，弹上去。好，这里截拉下来，带到下一个军，停一下。那这边直接弹回去，弹上去，重，好，来过来多几笔停下，竖笔还是横笔？哦，这边过来的话，以往我们有可能会是这样带竖带横，好、哦，那带军的话不这么带哈、哦，军的部分过来以后，这里拉下来，这里多蹲一下，再拉下来。挑上去，这里再从这样转下来。啊，这样好，因为军这个地方，我们正常的写法是这样子，一二，写个斗，哦，写个斗。啊，这边我们看到它好像只有是这样子过来就上去了，有没有？其实这边有一个换笔记，笔画盖住了，哦，笔画盖住了，所以感觉好像是只有一个笔画，但还是要把它交代出来。所以是从这样子带过来的哈，笔顺的部分。好，笔顺的部分这样带出来的，啊，这部分可以稍微注意。来，之，这个字又写的比较弱一点，空间，因为这边拉的比较细长。来，头在后，身体在前，停一下。往下拉带，那这个一样带到下一个字书。来，这里有一个小尾巴，这带笔的状况。好，停住，往左上挑。那挑上来以后，其实这边有点损，别挑上来，我们可以直接带上去，直接这样带上去，或者起来再重新下压都可以。那这边是比较偏向下压，再拉过来，停住，过来，停住。好，这边再重新下笔。就好了，这里我也可以一次就到位，这样拉过来没关系啊、哦。或者说我这里转折笔这边稍微断笔，重新再下笔，这个点可有可无啊、哦。这里要不要点做个点都可以啊、哦，都可以。来带人字边跟言字边那种感宽艺术啊，一笔而已。来下来停住，上去落。更弱，好，下来弧度慢慢变重，停住，拉钩，直接往上揉一下，挑起来，这边是这样转上去就好了，好，转上去，直接压笔，扭下来就可以。来，这个是多少的多哈、哦？来，写一个侧锋一笔，顿一下，好，拉出来，停一下，再拉下来，提起来，这边撇出去，刹住，好，这边再压，再拉下来。那这个地方我一样可以一二三再拉，这里打叉也没关系，好，或者这样一二三拉，这里做个长横笔，按内马摩擦，好，所以这个地方是第一个可变的地方，第二个就这个地方是可变的地方，好，这我们在书写的时候，
来就一上面。哦，称呼的称，下压揉一点点，转下来，这里飘一下，上去压鼻，再走，转回来。好，这里直接上去，这里合字边结束了。好，这里直接转折，停住，起来，下压，停住，转折绕圈，压一下，再带到下一个字，来吸。好，停住，绕圈 ，Kr 这边也不见了。好，这里直接起来绕圈，带下来，刹住。好，再提起来，都在绕圈，这里再压一下就可以了。来，再看一次哈，撑的部分，压鼻揉的下来也揉一点点，停住，起来压下去，再过来，刹住，起来。这边也没有发现好像一个乐，快乐的乐，只是少了一个横笔。好，这边起来再拉，好，这撑的部分，快乐乐是少了上面一个横笔哦，地面钢笔能横笔，来吸，入笔，好，一个圈，两个圈，这里在第三个圈，这里动一下，在第四个圈压一下，啊、哦，所以从头到尾都在绕圈。啊，从头到尾都要绕圈，而且同一方向，然后同一方向。来，这一上面，梁，我们如果写梗，啊、哦，这个梗是这样子，啊、哦，是这样的一个结构而已。那梁又多了一个横笔，所以这里搭下来而已，啊、哦，所以这部分特别可以再辨识一下。好，这里的带笔，好，动一下。拉过来，绕圈拉起的肚子，好，揉一点点起来，再下压点。这一段就是点的部分，这一段就是这个地方，来这个笔画就是这个竖挑，那这里点的部分就撇捺，哦，这个点代表撇捺。来，可以的可。它有点粘草的味道，所以它在横笔的收笔是往右上挑，压往右上挑，好，那再下来，停一下，停一下，停一下，再拉出去，啊，不要一次就这样子绕一个圈不好看，啊，所以分几个阶段去停。来，这一上面，右边的锯特别去留意哦，提手旁，提手旁往上带弧度起来，弧度下来。刷下来要起来，往左下压，再拉上去，这提手旁，好，五字头，顿，那这里直接绕圈圈，上去，顿，顿，好，拉出来外面，拉下来，往上，往右下带，以后有一个小尾巴有吧？这边它有出现一个小尾巴有没有？也要去管它哈、哦，这边上去一个、两个、三个。这部特别去把它注意到，这里就是戏剧的剧啊、哦，戏剧哎，那个戏剧的剧左边嗯左部分啊、哦，左部分结构。来，再来音位的位，这里应该点撇绕圈，那点到后来变成连接的哈、哦。好，上去压一下，重一点点，再拉下来提，这里压一下就好了。柄的话，这里不会连接，哦，这些断笔或是这样子上来的，不会是直接这样绕圈的哦。来，中指，中指的中，往右提，哦，往右提，再来，再拉下来。宝盖头的话会有一点弹性哦，这样会有这样拉起来 S 的一个感觉哦，拉起来这边再折回来，提起来，所以这压过来弧度。往左挑压提点，超过它一点点，好、哦，超过它一点点，点直接往左下角快速拉起来就好了，啊、哦，所以宝盖头这个弧度特别去注意一下，你如果写的硬邦邦的不好看，哦，稍微大点弧度比较要有那种飘逸感。来，这一上，它跟近很相近哦，像那个近距离的近，靠近的近，它把上面那个横笔取消掉就是近。哦，上面的横笔，它如果取消掉的话，就靠近的近。
那这边降三边框，上面横笔先带，好，这里拉下来，转折拐，切下来，这里一落压，这里是金，再带过来，这里在外边的框。那如果我们把这个改掉，变成这样子，这样子，这样子拉过来，这边靠近的近，这个是工匠的匠，多这一个地方。好，在这个地方特别去注意到，没有横笔，靠近的近，有横笔，工匠的匠，因为只插在这个横笔。这里是 L， 那我们 L 就写 L， 那错字边我们也是写 L。哦，所以这个地方就插在这个横笔啊，这个横笔特别去注意到。来，取字不结的取耳朵，揉一点点，好，拉回来，往下压，提挑下来，柳叶笔带出来，停一下，这里再重新洗笔带一下就好了。这里不看就是耳朵，所以我们耳朵是这样写。哦，耳的话可以这么去写。把这笔带过来，这里两周会的话就变成这样子。好，来，立，立正的立，侧压，再拉回来，重，上去，拉下来，刹住，轻轻的提，再压，扭回来，好，往右下角侧笔对，右下角停住，收笔就好了。哦，它会有点斜斜的感觉，哦，会有点斜斜的感觉。好，最后两个字，来，手指的指压下去，往右下提，一样柳叶下来变细，停，上去弧度停住，好，这里直接下压，重一点点，一软提压起来，这边再压一下就好了。好，这指的部分。好，那今天讲的最后一个字龟，来，这个龟有损杯，哦，那你们记得左边结构很啰嗦这样子，但它只有一个七，写一个七就好，但它是逆笔入笔，点过来后它这样压，好，再拉下来停住，带过来，好，我先停起来，这个地方它是这样子入笔上去，这样子带过来，哦，我现在写的这个结构，这个结构就是这个结构，然后右边这样子一个扫帚的勺，那上面这个结构目前写的这个盾的结构停住，就是这个部分。那下面这两个都是这样子这样子，那干脆两个一样就直接变成一个就好了。那这里有一个打叉的概念，所以它这边就出去打叉，这样子就好了。那有没有感觉跟一个结构很像？它是打叉，这是两撇，或者阳，好，哦，都是这样的结构，插在这里而已，一个打叉，一个两撇。哦，这个龟，哦龟，哦，特别去注意到。好，我们今天孙过庭书谱讲到这边。